Le médecin permet aux patients le tabac. Le médecin leur permet le tabac. Bonjour, bonjour à tous，也是莉亚呢。大家好，我是莉亚呢。那今天呢，这个视频呢，又是我们非常实用的法语句型的这个视频系列了。今天这个视频呢，莉亚将要跟大家分享法语一个动词叫 permettre， 这个动词相关的两个非常实用的句型。那我们现在废话不多说，赶紧开始吧。首先呢，这个 permettre 这个动词呢，表示允许、许可、允许的意思。我们先把这个动词的执行式现在时动词变位先学起来，因为这个动词呢，它是属于第三组不规则动词的动词变位。那我们现在学起来吧。On y va. Je permets, tu permets, il permet, elle permet, nous permettons, vous permettez, il, elle permettent。好，这个动词呢，它其实是属于不规则的动词变位，但是不规律当中有一点规律是什么呢？我来分享一下我是如何记这个动词的动词变位的。那首先呢，我是单数主语自己记，然后复数主语呢一起记。那这个单数主语 je, tu, il, elle 它的这个动词的变位规则呢，其实是把词末的这个 de, e 和 e 去掉之后呢，分别加上 s。il, elle 男的他女的他单数的时候他就不加，那就变成 je permets, tu permets, il, elle permet。接下来呢，复数主语 nous, vous, il, elle 啊，就自己记它的动词变位规则呢是把词末 e 和 e 去掉就可以了，然后呢再分别加上 nous 的时候加的是 ons，vous 呢加的是 ez。il, elle 加上的是 end， 就变成 nous permettons, vous permettez, il, elle permettent。 记得男的他们女的他们复数这个动词的变位 end 在词末是不发音的，那就是 il, elle permettent。 好，我们现在呢快速把这个 permettre 这个动词呢再复习巩固一遍，跟着我的节奏嗨起来。 Je permets, tu permets, il, elle permet，Nous permettons, vous permettez, il, elle permettent， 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接下来就是我们学这个动词的两个非常实用的句型。第一个句型是 permettre quelque chose à quelqu'un， 允许某人某事，对吧？ permettre quelque chose à quelqu'un 有这个介词 à quelqu'un， 比如说 ses parents lui permettent l'alcool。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呢？ ses parents 取代的是他的父母啊，用这个 ses parents， 因为父母是有两个啊，用 ses parents lui permettent。 这里面 lui 呢其实是一个间接宾语称代词，用这个提前了，放在这个相关动词的前面啊 lui permettent 啊，这个 permettre 呢是 permettre 第三人称复数的这个动词变位啊，怎么样呢？ l'alcool 就是酒精的意思，也就是说他的父母允许他喝酒的意思。比如说 Le médecin permet aux patients le tabac 啊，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 Le médecin 是指医生， permet 是允许，允许谁啊？ aux patients 的意思呢是病人的意思，允许病人怎么样啊？Le tabac 呢是抽烟的意思，也就是说这个医生是允许病人抽烟的意思。aux patients 为什么是 aux 呢？ patient 呢是病人，它是复数，我们特指用 les patients。 那 à 这个介词允许某人是用介词 à， 那这个介词 à 遇到 les 的话呢，要变成缩合冠词 aux 啊。Le médecin permet aux patients le tabac。那这里面呢，我们可以用间接宾语人称代词来代替，因为我们说这里面用介词啊，后面加这个名词嘛，那我们就是间接宾语，我们可以用间接宾语人称代词来代替。那是复数的话呢，是用 le。 那这句话我可以说 Le médecin leur permet le tabac， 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接下来呢，我们学习这个 permettre 第二个非常非常重要也非常常用也非常实用的一个句型是 permettre à quelqu'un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允许某人做某件事情啊，比如说 Ma maman me permet de rentrer tard，
ma maman 是我的妈妈 me permet 是允许我，这里面 me 其实是宾语啊，把它前置了，允许我怎么样啊 de rentrer tard 用这个介词的后面加动词原形啊 rentrer 表示回来的意思，回家。大可能是很晚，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我的妈妈允许我回家回得晚的意思。假设你刚到一个新的场合，然后你希望你自己自我介绍，你可以用这个句型啊 Permettez-moi de me présenter 啊，请允许我介绍我自己 Permettez-moi de me présenter。Permettez-moi 其实这里面呢是用了一个我们说命令式，应该主语用 vous， 就是你们允许我怎么样自我介绍一下，所以呢用 permettez。moi 是我嘛，我们说这里面呢在命令式里面 me 就要变成 moi， 而且用这个一杠连接在这个动词和这个宾语之间，就变成 permettez-moi 允许我怎么样啊 permettez-moi de me présenter 用这个介词的后面加动词原形怎么样？自我介绍是 se présenter， 那是我自己自我介绍就是用 me présenter。Permettez-moi de me présenter 啊，请允许我介绍我自己。好，那这个动词 permettre 的这个动词的过去分词呢是 permis。permis， 那我们用这个过去时呢也来造一个句子，比如说这个假期，允许我，就是让我得以好好的休息。Ces vacances m'ont permis de bien me reposer。Ces vacances 呢是表示假期的意思，因为假期有好几天呢，所以用复数啊。Ces vacances m'ont permis 啊，这里面允许我用的是过去时的话呢，用 avoir 作为助动词，所以呢 avoir 对应的第三人称复数的这个动词变位呢是 on， 那 me 遇到 on 是元音开头，把 省掉就变成 mon。那 permettre 的动词的过去分词是 permis， 就变成 mon permis。那这个假期允许我怎么样啊 ？de 有个介词 de 哦 ，de me reposer。me reposer 表示我休息的意思，休息其实是个代词，是动词 se reposer。那我休息就变成 me reposer。那这里面呢，如果你说好好的休息，你就可以用这个副词 bien。所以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假期呢，允许我或者让我得以好好的休息的意思。好，那今天丽安跟大家分享的这个动词 permettre 对应两个非常实用的句型 permettre quelque chose à quelqu'un 允许某人某事 permettre à quelqu'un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允许某人做某件事情。就到这里啦！喜欢这个视频的话，记得点赞哦！点赞！你们的点赞、转发、留言、评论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想要跟丽丽学习法语的话呢，可以扫描微信二维码，请注明学习法语就可以加丽丽的微信啦。记得不要随意扫描我的二维码，因为我的课程是收费的，所以呢非诚勿扰。
谢谢你们收看这一期的视频，我们下次再见啦！À la prochaine， salut，